这里是属于斗气的世界，没有花俏艳丽的魔法，有的仅仅是繁衍到巅峰的斗气。蜡笔小勇隆重播出《斗破苍穹》，作者天蚕土豆。第十一章：仿势。魔核在斗气大陆之上也被称为魔晶，以及灵丹药的雏形等等。顾名思义。 这是魔兽体内的一种能量晶核，其内充斥着极为狂暴的天地能量。对于这种狂暴能量，就算是一名斗王，也不敢冒着爆体的危险将之强行吸入。然而，魔核虽然并不能直接供人吸收，不过它却是炼药师炼药时必不可缺的主材料。 经过炼药师用秘法炼制过的魔核，会被一些神奇的药草中和掉狂暴属性，摇身变为无数人垂涎至极的各种提升实力的灵药，身价顿时暴涨。再有，魔核也能加持在武器之上，被加持了魔核的武器，破坏力不仅将会更胜一筹。 而且还具备增幅斗气的诱人特效，深受斗气大陆斗者阶层的追捧。当然，除了武器，魔核也能加持在盔甲等等物品之上，给主人带来强悍的防御力，让人在面对危险之时更多了几分生命的保障。如此众多的特效，自然使得魔核当之无愧的。 成为了斗气大陆最受欢迎的主流材料，不仅斗者，就是连那些尊贵的炼药师，也常常也会屈身满世界寻找高级的魔核，以炼制更高级的丹药。在这种潮流的带动之下，大陆之上的魔核几乎是常年处于供不应求的境地。 高等级的魔核，只要一出现在拍卖会或者其他之地，立马便将会被人以高价收走。魔核的昂贵自然造就出了大批专以捕杀魔兽为主的佣兵团。不过，魔核的获得却并不是一件容易的事。首先，魔兽不仅实力强悍，并且异常狡诈。 由于凶狠的本性以及特殊的攻击方式，魔兽往往比同等级人类强者要强上几分，所以想要单独猎杀同等级的魔兽，没有过人的实力，很容易偷鸡不成蚀把米。其次，并不是所有的魔兽体内都具有魔核这种能量结晶，这似乎是一种随机的概率，有时候。 当一个佣兵团以半个团人员伤亡击杀一头魔兽，说不定到头来却是两手空空。这种事在斗气大陆屡见不鲜，并不算稀奇。因此，魔核在斗气大陆上的身价一直都是久居其上，极为抢手。带着熏儿在宽敞的街道上拐了几拐。 最后窜进了位于城市偏南的一处中型坊市。这种中型坊市在乌坦城足有好几个，分别被城市中的三大家族把持。萧炎所来的这处坊市便是由他们萧家掌控。说是掌控，其实还不如说是维持坊市的秩序与安全。而作为报酬，在坊市中摆摊交易的佣兵或者商人。 就在向家族交纳一些佣金，而这都是斗气大陆一直以来的规矩，倒也很少见得什么人来犯浑捣乱。从坊市大门进入，门口处还有两名萧家的护卫，他们显然也认识萧炎二人，瞧到他们的到来，都是一愣，旋即略微躬身，微微点头。萧炎径直走近，站在大门边。 望着里面那川流不息的人流，忍不住的咂了咂嘴。难怪家族对坊市的掌管比较严格，以这种人气所带来的利润恐怕不会小。三少爷，薰儿小姐，
你们来访时是想购买点什么吗？就在两人被人流晃得有些眼花的时候，恭敬的声音从身后传来。听着声音，萧炎回转过头，七八名身着萧家统一服饰的大汉正站立身后，而说话者则是领头一位30岁左右的壮年男子。男子胸口配有一道徽章，徽章上绘着6颗金星，显然他是一名6星斗者。瞧着萧炎迟疑的视线，男子憨厚一笑，躬身道：“三少爷，我叫佩恩，是族长大人亲自任命的护卫队长，专门护卫访视的安全。少爷去年过生日，佩恩还来见过。”哦，原来是佩恩大叔啊。萧炎眨巴了一下眼睛，虽然对这位大叔没有什么印象，不过刚才他的介绍语却是让的萧炎小脸上扬起了笑容。既然是父亲亲自任命的，那么自然是他的直系属下，忠诚度应该不会有什么问题。萧家虽然并不是什么超级大势力，不过家族中却也同样分为几派。如果面前的大汉是另外几位长老派系的人，那他也懒得理会，随意敷衍便是了事。在族中待得无聊，所以出来逛逛。佩恩大叔，你去忙你的吧，如果有事，我便叫你便是。萧炎稚嫩的声音并没有少爷的骄横，反而客气温和，让人闻之心情舒畅。一声大叔敬称，让他佩恩脸上笑容顿时浓了几分，同时也更亲切了一些，挠了挠脑袋，点头笑道：“那三少爷随意逛吧，访视中到处都有我们的人，如果有事喊一声就行。”礼貌的点了点头，萧炎拉着君儿钻入人流之中，然后消失。帕里，带两个人跟着三少爷，警告一下访视中的那些金手指，谁要是敢把主意打到三少爷与薰儿小姐身上，以后就不要在这里混了。望着消失的少年与少女，佩恩回头轻喝道，脸庞上的憨厚也是在瞬间化为了精干。是队长。一名大汉沉声点头，手一挥，带着两名汉子混入了人流。三少爷待人还是这般温和，真是让人舒坦。望着汇入人流的三人，佩恩笑了笑，旋即惋惜的叹道：“这么好的少年，可惜，唉。”遗憾的摇了摇头，佩恩也是带着手下巡街去了。慵懒的跟在随意闲逛的萧炎身后，薰儿不着痕迹的瞟了一眼后面的人流，淡淡的微笑道：“萧炎哥哥，那佩恩还不错。”萧炎轻哼了一声，目光在身旁一位摊贩中扫了扫，他的灵魂感知力较之常人强上许多，所以后面跟来的护卫他也知晓得清清楚楚。收回目光，萧炎放缓速度，和身旁的少女并肩而行，嗅了嗅那如青莲般清雅的少女体香，偏头戏谑道：“九段斗之气却能感应到三名精通隐匿的护卫，薰儿很不一般嘛。”薰儿学着萧炎的模样，可爱的耸了耸肩，再次拿出杀手锏，微笑沉默，凝望着少女闭口不语的模样，萧炎唇边泛起温纯的笑意，手掌轻轻的拍了拍少女的小脑袋，用只能两人听见的声音低声笑道：“虽然并不清楚你究竟是何身份，有何背景，不过我只知道你是我萧炎的妹妹。不管日后如何，记住，站在哥背后，风浪哥帮你顶。”轻轻一笑，萧炎手掌再次轻拍，脚步加快向前行去。脚步顿住，薰儿扑扇着美丽的灵动大眼睛，盯着那说完话后便是潇洒前走的少年，
在原地愣了好半晌，寻儿终于是回过了神，嘴角的柔和笑意逐渐扩大，最后将那张精致的小脸渲染得极具优美。人流冲冲的访视之中，少女立足轻笑，清雅的身姿恍若俗世清莲，清雅淡然。妹妹吗？薰儿可是很贪心的女孩子呢。偏着小脑袋，薰儿轻轻呢喃了一声，旋即抿嘴淡笑，脸部轻移，跟上了前面的悠闲少年。跟着萧炎兜兜转转，却是慢慢的进入了坊室的深处。坊室深处售卖之物，较之外面一般要珍贵上许多，所以能来到此处购买的客户，在乌坦城也算是有几分实力。趁着萧炎在埋头苦找魔晶的空当，薰儿也是无聊的来到一处干净的摊贩前，盈盈停下身子，伸出白皙娇嫩的皓腕，拿起一条淡绿手链，手链材质是普通货，只是加了一些冰银，让人触之冰凉，很适合夏天佩戴。材质虽然普通，不过却也别致清雅。随意把玩了一番，薰儿刚欲购买，却是记起自己早已将所有钱借给了萧炎，略微偏过头，看着那埋头忙着自己事务的少年，只得无奈的摇了摇头，冲着摊贩后的老人歉意一笑，放下手链，再次慵懒的前行。性子淡雅的他很难会主动要求谁给自己买什么东西，即使是萧炎。前走了不远，有些无聊的薰儿刚想打算回去陪着萧炎，一道清朗的笑声突然的从前面传来。咦，这不是薰儿小姐吗？没想到竟然会在此处遇见，真是缘分呐。纤细的眉头轻轻一皱，薰儿循声而望，却见到一堆人正涌过来，在人群中众星捧月般的簇拥着一位衣着华贵的青年。青年年龄在20岁左右，样貌颇为英俊，不过脸色却有些偏白，一双眼眸此时正带着炙热，牢牢地盯着不远处那亭亭玉立的青春少女，目光中夹杂着不加掩饰的爱慕。